你们好，我们现在正处在一个非常时期，一个变动的时代。希望每日早晨三分钟与你分享神的话。马太福音第七章十五到二十三节，你们要防备假先知，他们到你们这里来，外面披着羊皮，里面却是藏豹的狼。岂能在荆棘上摘葡萄呢？岂能在蓟篱里摘无花果呢？凭着他们的果子就可以认出他们来。这样，凡好树都结好果子，而坏树结坏果子。好树不能结坏果子，坏树也不能结好果子。凡不结好果子的树，就要砍下丢在火里。所以，凭着他们的果子就可以认出他们来。不是每个称呼我主啊、主啊的人都能进天国，唯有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。在那日必有许多人对我说，主啊，主啊，我们不是奉你的名传道，奉你的名赶鬼，奉你的名行许多异能吗？我要向他们宣告，我从来不认识你们，你们这些作恶的人，给我走开。假先知善于撒谎，也善于用耸人听闻的说法恐吓人。他们所传的并不是出于神，而是传讲人们喜欢听的。假先知的出现也代表了信徒堕落的象征，因为在以赛亚的时代，百姓曾对神的先知感到厌烦，说不要再向我们发言正直的事，要对我们说好听的话，预言虚晃的事。耶稣警告我们，假先知就是披上羊的狼，正在准备杀害无辜无知的信徒。圣经多处有这方面的警告，所以我们不能忽略这些警告，继续停留在无知。其实，如果要分辨真假先知，并不难，只要注意他们的果子，他们是用金钱来取利赚钱，还是甘愿过简朴生活，关心穷人和人的灵魂的得救呢？信徒受假先知的迷惑，其中一个原因是自己的欲望。欲望容易成为受迷惑的诱饵，中了假先知的圈套。另一方面，信徒不熟悉圣经，容易受假先知的恐吓和迷惑。有假先知就有假信徒，所以耶稣也警告说，不是每一个人称呼我主啊、主啊的都能进天国，唯有遵行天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。所以我们以果子来分辨真假先知，也要以果子来检视自己是否走在正轨。假先知能迷惑人的另一个原因是，他们也能够医病赶鬼，甚至能行大神迹，但他们是靠着邪恶的力量。你千万不要因为他们说他们是神派来的，你就相信，总要以他们所借的果子来辨认。愿你熟悉圣经的真理，能辨认真假先知，也愿你努力地接触生命的果子。我们祷告。天父啊，你已经清楚命令要我们防备假先知，你也已经透过圣经把真理启示给我们，帮助我们有鲜明的立场，有足够的勇气去揭发和抵抗假先知和他们的教导。我们不能对假先知太仁慈，以致造成更多羊的受伤和死亡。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门。